欢迎来到明星新闻中国渠道，点击订阅频道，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逍遥开播5集就爆，赵丽颖3分钟客串先热议，观众评价太真实了。逍遥开播即爆，赵丽颖3分钟客串引爆热搜，谭松韵后名号演艺人妖虐恋，当半妖少女误闯万妖谷唤醒妖王，一场关于欲望与真心的奇幻冒险就此展开。而睡梦仙君那句很快我会让你来找我的暗藏玄机。12月27日也是热闹，同一天2部开播。先是人之初，张若昀在剧中状态被审判，而后逍遥上线，仅仅客串出场了3分钟的赵丽颖也同样引起了热议，接连上了好几个热搜。逍遥是一部古装奇幻剧，在 CCTV8 和优酷、爱奇艺视频2大平台同步开播。由徐纪周、杨宇飞执导，谭松韵、后名号领衔主演，汪铎、黄家靖、张小婉主演，赵丽颖特别友情出演。站内热度破了6500。故事讲述的是人族与妖族皆因受欲望驱使寻找玉里神泉，数百年来引发各路人马纷争不断。生性洒脱、应变值满点的少女逍遥谭松韵是意外开启万妖谷奇幻之旅，将妖界搅得天翻地覆。受万妖敬仰、人族忌惮的万妖之王红叶后名号是再次出世守护万妖谷。历变沧桑的他早已洞察世间万物的本性弱点，深知玉里泉乃万千欲望的缩影，在相处中逐渐察觉逍遥不被欲念支配的纯粹之心的可贵。二人携手前行，接连被怪案缠身，遇到了难以对付的神秘对手。故事的开场就是人族皇帝夜晚入梦，梦到了睡梦仙君在梦中给帝王警示，帝王求长生寻仙。他告诉帝王，你看到的是虚幻之境，要有昆仑镜才能找到玉里神泉。真正要提防的人是万妖之王红叶。原来100年前，妖族君主红叶在大婚时被设计阵法所身，被宁安一剑穿心，最后真身被封印，唯有一缕魂魄在外袍上，被猫妖找到，放入了谷中蕴养。皇帝从梦中醒来，对飞羽卫现任办事头领十分不满意，杀了他之后把秉烛、汪铎饰演封做了新首领。皇帝命令他全力去捉有妖，尤其是红叶。逍遥从小因身上的血液被污蔑是妖，被人泼黑狗血，为了活下去，他跟父亲一路招摇撞骗，一边假扮有妖，一边赚银子。这次却被糊涂官污蔑为妖，同时遇到了秉烛，被迫说出了血液里的秘密，被飞羽卫拿来做诱饵，却也因此不小心用血解开了红叶的封印，拿到了装着红叶灵魂的石头。被红叶的侍从一路追到了悬崖边，危急时刻只见天地间光芒四射，如圣光笼罩，睡梦仙君出现在众人眼前，他轻轻一摆手，巨蟒退散。同时众人如被诱惑了一样，对他俯首跪拜。逍遥即将把手中的石头献出去，被猫妖提醒，这是堕仙别中他的媚术。有一道光芒射出，曾被人界封印的万妖之王红叶后名号是竟被逍遥的血液唤醒，再度现世。这下睡梦仙君也只能知难而退，却留下一句话，很快我会让你来找我的。红叶把逍遥认成了宁安，因为这2个人长得一模一样，但他试探过，此人身上没有种下的印记，但他不是人，确实是妖，非要说的话是半妖，所以他的血才能唤醒万妖之王。红叶就把逍遥带去了万妖谷，如今的妖族领地10不存1，这是仅有的地盘了。里面栖息了诸多在外间早已灭绝的生物，而且谷中生灵大多善良。逍遥在这里结识了诸多朋友，也明白了人跟妖不过是世间法则发展而来，有灵的物种而已。逍遥想回去人间，但红叶告诉他，你早已回不去了，你身上沾染了去不掉的妖气，唯有好好修炼，有术法保护自己，才能放你离开。逍遥贪玩，诓骗小妖给东西，什么狼毫、鹿茸、冬虫夏草，收集了1麻袋。他把绑定姻缘的小仙认成了人参娃娃，因此错绑了红线。要解开红线，
必须闯过3关，第3关就是双修，修习同一种术法。正当日子舒畅度过的时候，小妖们迎来了上学考核，要去人族地盘偷人的枕头。殊不知这是妖族对万妖王有一心的黑无设下的圈套。逍遥的身上被下了荧光粉，秉烛一路追着踪迹闯入万妖谷，利用大阵对妖族大开杀戒。一时间，原本宁静的生活被打破，妖族死伤无数。红叶与秉烛交手，秉烛凭借手中的刀跟红叶打得不相上下，最终是逍遥拦住了秉烛。秉烛收队离开。黑无指责逍遥是间谍，为洗清白，要逍遥去偷秉烛的刀。逍遥带着大力和啰啰来到平江府吃喝玩乐，感受人间，同时用术法变钱，花钱要秉烛的刀。秉烛来见他，主动提及过完，并把刀给了他。却在此时，许多少女频繁失踪，人族妖族再次关系紧张。逍遥追着味道来到湖边，发现人族少女是被神秘力量囚于水底，他自己竟然也无法挣脱。关键时刻，红叶留下的玉佩感知危险，召唤红叶驱散少女，给逍遥渡气。秉烛也赶到了，捞起漂浮上来的逍遥，得知水中有6具少女尸体，尸身不腐，血液被吸干，还被下禁术。人族与妖族的矛盾再度爆发，恐怕逍遥要去查出真凶，才能化解人妖矛盾了。这还没开始找玉李神拳，麻烦就不停地找上门来了。整个故事里，赵丽颖饰演的反派岁梦仙君，戏份仅有短短3分钟。她出场是仙气十足，衣袂飘飘的白衣女神，看起来是正派的样子。她仿佛是无情无心的执念化身，垂目是仙君俯瞰3界的睥睨感，不靠浓妆，一个清冷眼神就把非仙非妖非人的疏离感拉满。反派沃尔在疯狂涌动，搅动梦境，却被小妖提醒这是堕仙。后续他还会出场，大概会把这个角色的前世今生都写清楚，同时他跟红叶有什么纠葛也会详细讲述。这次赵丽颖的客串纯粹是来帮导演徐纪周的忙，这是导演第1次拍仙侠，赵丽颖为了这个角色多次调整自己的档期前来帮忙。赵丽颖的角色确实非常仙，也值得一个大热搜。首播5集看完，口碑出炉，观众对这部剧的评价也是一针见血了。观众一针见血地指出了女主台词原因问题，原因声线跟角色不符合，情绪稍微有点起伏就破音。同时还有觉得剧情非常老套，演员的演技也不行，女主年龄感上来了，再硬演可爱机灵的角色其实是不适合的，跟男主没有 CP 感。对小青来说，这部剧最大的问题是故事情节太老套了，基本上谁一出场就知道是什么角色定位，俗气的反派，反派阵营里善良的人，被感动的女主挺身而出保护所有人。搞事的男主手下踏上找东西的路程，昆仑镜碎片一定在男主女遇到的那些案件里，解决了就会收集到。男二对女主的宽容到了不可思议的地步，剧情上处处是故人来，感觉这个世界就是一个巨大的缝合怪。而女主的演戏的套路基本也是一成不变了，和现代剧确实没什么区别了。还有男主的服装，不知道剧组是为了省事，还是就是故意设计的，跟上一部《大梦归离》几乎就一样了，头套也差不多。逍遥首播仅5集便迅速引发讨论，本身就说明这部剧具备不小的话题基础。而在众多讨论点中，赵丽颖仅3分钟的客串却意外成为焦点，更是把热度推向了新的高度。有人感叹戏份太少不够看，也有人直言这3分钟反而成了目前最有记忆点的部分。观众的评价看似分散，却都指向了同一个核心：角色是否成立，远比出现多久更重要。从客观角度来看，赵丽颖的这次现身并没有承担推动主线剧情的功能，她更像是一个定调者。黑袍、红瞳，冷静而克制的气场，在极短时间内构建出一个具有压迫感的反派轮廓。这种处理方式并不追求信息量，而是追求情绪密度。
观众在短时间内迅速感知到角色的危险性和复杂性，自然也就产生了强烈的讨论欲望。不少观众在弹幕和评论区给出了相当真实的评价，并非夸张吹捧，而是指出它的出现确实提升了剧集前期的观感张力。这种评价之所以显得难得，是因为它并没有脱离剧情本身。也正因如此，赵丽颖的客串没有引发抢戏的反感，反而让人更愿意继续看下去，期待后续角色关系的展开。这其实也反映出当下观众审美的变化，大家早已不满足于单纯的流量加持，更在意演员是否真正理解角色。赵丽颖在这3分钟里没有过度表演，没有刻意强调反派身份，而是用眼神、停顿和气息去完成塑造。这种收着眼的方式，恰恰给观众留下了思考空间，也让讨论得以延续。从演员自身的选择来看，这样的客串同样耐人寻味。在很多人眼中，已经拥有稳定地位的演员，完全可以只挑大戏份弧心角色。但赵丽颖显然更看重角色本身是否有表达价值，哪怕只是短暂出现，只要人物立得住，就值得尝试。这种对表演本身的尊重，也让她的职业轨迹显得更加从容。当然，也有观众提出不同声音，认为戏份太短，难以展开人物深度。这种看法本身并没有问题，反而说明角色确实引起了兴趣。如果一个角色连质疑都懒得被质疑，那才是真正的失败。从这个角度看，争议本身也是一种成功的信号。逍遥首播阶段能引发如此多层次的讨论，说明观众并非被动接受，而是在主动参与判断。这对于一部剧来说是非常健康的现象。赵丽颖的3分钟更像是抛出了一颗石子，在水面激起涟漪，而真正的故事走向仍然有待后续剧情去承接。最后，也想对观众说一句，在追剧的过程中，或许可以少一点对戏份长短的执念，多一点对完成度的关注。一个好演员的价值，并不完全取决于镜头时间，而在于他或她是否真正让角色活过。赵丽颖这次的客串，或许只是逍遥中的一个小片段，却提醒我们，真正有力量的表演，往往就在不经意之间。愿大家在后续剧情中继续保持这样的理性与热情，也期待这部剧能用内容回应所有讨论与期待。权威点名：中国教育报盛赞王一博，正能量示范引热议。中国教育报盛赞王一博12月26日，中国教育报发文探索心境2引领不被定义的青年哲学，引发关注。文中提到，节目中UNIQ 王一博暂别了极致紧绷的竞技状态，他走进洛佩兹岛的潮间带，在百年古树前挑战攀树，并在吊杖上过夜。在波特兰的湖湾公园尝试尾波划水，于浪花翻涌中重拾单纯的快乐。这种从挑战自我到自然疗愈的场景切换，不仅为观众创造了张弛有度的观看体验，更在松弛的对话间抛出了一份关于热爱与职业平衡的时代青年问卷。在探索心境2这片精神旷野中，王一博不仅是路过的观察者，更是一位清醒的跋涉者。他用自己在旅途中的每一次取舍，向当代青年展示了如何从社会巨大的离心力中重新夺回生活的主权。当中国教育报这样一份以教育价值、社会责任著称的权威媒体点名盛赞一位青年艺人时，讨论的意义早已不局限于娱乐圈本身。他之所以引发热议，并不只是因为王一博这个名字自带关注度，更因为这种认可代表了一种来自主流价值体系的确认，一种关于青年榜样、成长路径与社会影响力的确认。长期以来，公众对娱乐圈的评价常常夹杂着偏见与刻板印象，流量、商业、热度似乎成了衡量艺人的唯一标准。但中国教育报的关注角度显然不同，他更在意的是一个被年轻人广泛关注的公众人物是否传递了积极、真实、可持续的价值观。王一博被点名盛赞，本质上说明
他所呈现出来的职业态度、个人选择和精神气质，已经超越了明星的单一身份，进入了更广阔的社会讨论语境。回顾王一博近几年的轨迹，会发现他并没有刻意迎合外界对完美偶像的想象。他不热衷于高密度曝光，也不急于用作品数量堆砌存在感，而是反复强调专业、尊重规则、尊重身体和内心的感受。从舞台、影视到纪录片式的探索节目，他始终保持着一种克制而清醒的状态。这种状态对很多正在成长中的年轻人来说，恰恰是一种稀缺的示范。成功并不等于透支，努力也不等于盲目消耗。中国教育报所看重的，正是这种不喧哗的正能量，不是靠口号取胜，也不是用说教来证明正确，而是通过长期稳定的行为，让价值自然显现。在快节奏、强对比的信息环境中，这种慢而稳的力量反而更具穿透力。它告诉年轻人，真正值得追求的，并不是短期的掌声，而是对自我方向的持续确认。值得注意的是，这种肯定并非偶然，它建立在长期观察之上，也建立在公众反馈之中。当一个青年偶像的选择能够被教育领域的权威媒体视为示范，说明他的影响力已经在潜移默化中发生作用。不是所有人都会模仿他的职业路径，但很多人会从他的态度中看到另一种可能性，在压力中保持自律，在诱惑中守住边界，在成绩面前不迷失，在低谷时懂得调整。从更宏观的角度看，这次盛赞也释放了一个积极信号。社会并没有忽视青年偶像的价值，只是期待他们承担起与影响力相匹配的责任。当一个艺人被严肃媒体讨论，意味着他已经被纳入公共价值的评价体系之中。这既是认可，也是更高标准的开始。而对王一博本人而言，这样的评价并不意味着终点，更像是一种提醒。榜样不是被塑造出来的标签，而是一种需要长期自省与坚持的状态。真正的正能量，从来不是一次性的光环，而是日复一日的选择。在这个意义上，中国教育报的盛赞更像是一份阶段性的注脚，而非结论。最后，想把这份讨论延伸到每一位关注此事的读者身上。我们或许不是公众人物，但同样身处被评价、被期待的环境之中。王一博所展现的，并不是遥不可及的成功模板，而是一种面对选择时的态度，尊重专业，保持清醒，对自己负责。希望在喧嚣的世界里，我们都能从这样的示范中汲取力量，找到属于自己的节奏与方向。真正的成长，从来不需要张扬，却一定经得